那如果地震以后，你看看有一些小裂缝，其实我们常常讲说，小裂缝是其实是你一个钢筋混凝土建筑物呢，要发挥它的功能必须要有的。产生裂缝不见得是一定是坏事，但是我们通常看的裂缝应该是很细微的裂缝啊。当是裂缝有这种啊比较粗的裂缝，比如说我们讲粗的裂缝很粗啊，你连个10块钱都可以放进去，那这个裂缝当然就是比较可观的。那尤其我们不喜欢看到叉叉这种裂缝，我们讲叉叉裂缝就是因为剪力产生的。那这种裂缝呢，会造成这个无预警的这个倒塌哈，所以这个我们是要去有立即性危险的哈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很深的裂缝，这个都是有立即性的危险，就是要赶快请这个技师来做进一步的一个解决哈。那或者是混凝土脱落，钢筋都已经呈现，或者钢筋都已经有点弯曲哈，这个就有立即性的一个危险哈。那梁的裂缝通常是比较，因为我们讲梁跟柱来讲，梁裂缝比较没有柱裂缝啊那么危险哈，所以梁的裂缝当然有的太裂缝太深，或者是已经钢筋已经都落，那当然也有一些危险哈。啊，那楼板啊，通常楼板有一些细微裂缝也是正常的，但是呢，如果有很深的裂缝，那当然楼板的承载力会受到影响，也必须要做一些立即性的一个处理哈。那当然了，我们刚刚讲的都是些工程这个手段，那真正呢，还要应用一些所谓的非工程手段，包括一些防灾规划啦，包括一些这个应变机制等等。我们常常看这个新闻，看看日本怎么做，日本他们每一个家庭呢都有一些居安思危的一个准备，所以家庭都有一些应变或者一些防灾的一些包包等等。这个东西未来我想我们的国家也可以这样来推动。